你好，就是你的问题是说你要做成的是开电门的音效，然后关电门的音效，还有左右方向灯的音效。所以这里有开电门跟关电门的音效，那表示说电源要另外接，因为你比如说你像这里的关电门的音效，那这个电都已经关掉了，我就没电了，我怎么去播放音效呢？所以这个做出来的模组的音效模组的那个电源要另外接啊，然后你关电源的触发电，反正这个是大概我会画一张电图给你参考啊。就是让你知道怎么去接，大概怎么去接线啊。因为摩托车的电路我不是很熟，可是大概意思我可以就是画给你看啊，这个应该是可以做。然后你要装在机车上，那另外就是这个都没问题啊。那之前我有寄一个影片给你看，就是我试做的那个影片啊，这里等一下关掉一下啊，那个外观大概就像这样子嘛。那等一下看底下这个就是它，我们先不要管喇叭，因为这个喇叭是汽车用的倒车喇叭啊，它当然比较大，可是它的好处就是比较大声了。然后另外这边这个模组这个模组当然是可以调音量大小，那这个都之前有寄给你看过。然后它这边可以用 USB 的接线去连接电脑，从电脑上面去下载声音档就是下载声音档到这个这个声音模组里面去然后你也可以直接就插随身碟这 USB 那个随身碟插在这上面它也可以播放随身碟里面的声音。可是那个播放那个是你要下载声音到这个模组里面，或者是或者是声音档案放在随身碟，两种播放方式都可以可是它的那个声音的档案命名方式有规定，就是它取的名字一定要照它规定的方式去取这个是等你决定要用哪种方式的时候我再跟你讲。然后另外就是反正你这个就是要决定说你是要就是你可以用 USB 的连接线去连接电脑或者是手机把声音下载到这边去那个是比较麻烦的，就是说你要每一次都要去下载然后另外一个方式就是你用随身碟，然后你直接拿随身碟去更换声音就可以，然后再把随身碟插上去可是这个就变成说是要另外再有一个随身碟要插在这上面，它才可以播放然后这个是它的播放方式，你就要选择用随身碟，还是要用那个 USB 连接线去下载手机或者是电脑上面的声音档案两种方式，看你要选哪一种。那另外这个就是大概主机就是这样子然后这里有一个喇叭插孔，喇叭插孔就可以插这种喇叭或者是这个是比较小的，这个是机车用的喇叭，比较小这个你影片可以来这里参考，这里就有用这种喇叭，这个喇叭不会很大，大概大概5-6公分直径这个直径大概是有5-6公分，好像6公分左右，那这个长度也大概8公分左右，就是这个长度大概8公分左右，那直径大概6公分，就是大概是这样子。那你喇叭你是要看是要这种的，这种是机车用的，那这个当然声音就会比较小或者是说你要用这种比较大声，它声音就会比较大声大概是这样子。那其他的就大概其他就你自己决定